我记得小时候家里的大人们就告诉过我，下雨的时候不要在树下，不要在房檐下，也不要在窗户边上。而影片的拍摄者明显是没人告诉他。在2024年的9月，一位女士在下班回家的路上突然遭遇了暴风雨。她本来想赶快回家，但是她却发现天空之中好像有什么奇怪的东西。Oh, holy fucking shit, guys. I think power just. Oh no. Holy fucking shit. I don't think I'm gonna have a good video of it because it's not green grass. Oh, holy fuck. No, I don't know. 这是什么呢？人影？这也太巨大了。目前这个现象引出了一些猜想，有人猜测这是自然现象，也有人猜测这是超自然现象。到底是什么？可能只有天知道了。故事发生在许多年前，有一位叫做亚当·莫森的小伙子发现他的家好像有一些不对劲。后来他了解到，他家的房子建立在墓地之上，附近还有一个损毁的工厂，曾经发生过一次火灾，有14人死在了这场火灾中。从1991年开始，亚当·莫森就开始记录家中发生的奇怪事件。一天深夜，他正在和他的兄弟们玩耍，但是一阵奇怪的声音突然出现在了他们的周围。Yeah, that's it. One there. What the fuck was that? I don't know, but it was fucking close. Film the fucking thing. You wanker, I've got it on. It's recording as well. I'm gonna die here. My hands fucking. Shut up! 在几个月后，亚当又记录了另外一段更加惊人的录像，那好像是一个鬼魂在他家的房子里散步。
亚当说，这种超自然现象一直持续了7年，直到他和他的兄弟们成年以后，那一切都突然神秘地停止了。在8年前，一群电影学院的学生们为了创作一些新颖的作品，他们来到了当地的一所精神病院。在抵达了目的地以后，就开始布置场景，摆放摄像机。这一切准备就绪以后，他们开始测试机器是否能够正常运转。有发现什么奇怪的地方吗？看这里。确实有一些不明显，就连走过去的2名年轻人都没有注意到它的存在。这可能就是那些病人的鬼魂吧。在2016年，一名高中生跟自己的父母诉说了自己最近的遭遇，但是他的父母却根本不相信，因为他对父母说他的房间里好像闹鬼了。没办法的他只好拿着摄像机开始记录，终于在不知道记录了多少次的情况下，终于抓到了那个神秘的家伙。When you look outside, there will be times when you'll see like a figure in the room, and there'll be no one in here. And I'm gonna try and demonstrate that today. It may not work. Sometimes it doesn't. As you can see, there's no one in here, just in case it does work. See, no one in the closet, you know. I mean, I know people are gonna want to debunk this. All right. All right. So like I said, if it just happens to be the right circumstances or whatever, a figure can sometimes be seen outside of the window. And let's see, today, holy shit, there's actually a figure today. I actually fucking got it on tape, no way. Wow. Holy shit. Okay, alright. Watch, I'm gonna go open the room. Make the rice course now. So are you coming? You don't have to. I will. Hold on. What the fuck? This is what I'm Hey guys, this is what I was talking about. 在小伙子出门以后，他房间的窗户边上就站着一个神秘的人影。但是小伙子在出门之前就已经拍摄了自己的房间，屋子里根本什么人都没有，这实在是太让他困惑了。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2017年8月，2位先生来到了俄亥俄州的一座古老的水磨坊附近。因为他们听说许多人在这附近经历过超自然现象，所以他们也想来体验一下。但是他们有一些害怕，没敢下车，就猫在了车里进行拍摄。All right, guys, I could get a clear view of that side right now, and there is nothing out there. But that is like, I mean, it's a small picture, but一张很像是老人的脸映在了车窗上，仔细看看，是不是很像呢？
在2019年10月，一家位于英国的酒吧拍到了一幕非常有趣的画面。那是早上10点钟左右，酒吧里的工作人员正在打扫卫生，但是你看门口的位置，酒吧的工作人员表示，那看起来很像是一个小孩的鬼魂，而且他好像在跟周围的人互动，因为他好像拿着扫把在扫地。2009年8月8日，一名正在工作的保安好像看到了什么东西在他工作场所的门口徘徊，他呢就去检查了一下，但是在那个位置研究了半天，都没搞明白刚刚是怎么回事。Yeah. Cool. Just go complete. We will be defending against Jane. 当然搞不明白了，那个鬼魂保安根本就看不见他，并且这个鬼魂的胆子还挺大，白天还敢出门。2018年，在推特上出现了一条震惊了许多人的消息，一位叫做纳特的博主发推说，现在已经是凌晨了，外面还很黑，我还听到了龙卷风的警报音。最后他自己问道：“太阳在哪里？”然后纳特就打开了电视，收看了当地的新闻节目。More isolated incidents leading hourly. The president made a public statement this morning urging people to remain calm and stay in their homes. Meanwhile, experts are claiming this phenomenon to be in a bit similar to New England's Dark Day in 1780, and that things will return back to normal. 视频的结尾出现了一段雷鸣般的声音，那不是我加入的特效音，是纳特家附近传来的。纳特也很惊讶，一觉醒来，世界好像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城市里一片混乱。后来他又发现家里停电了，外面还不断的传来噪音，有时很远，有时很近。他睡不着了，他觉得那些声音好像是枪声。此时的纳特就好像是完全与外界失去了联系。他说他很害怕，但他不想坐以待毙，他要去外面看看。在这段录像中，
纳特的摄像机捕捉到了一些奇怪的东西，它似乎在黑暗中发光，而且看起来那好像是一张奇怪的脸。他迅速地跑回了家中。纳特说，第二天早上他出门了，在外面待了一会儿，但是这短短的时间却让他十分的震惊。他说他什么都看不见，外面太黑了，并且他感觉到气温升高了，可能是升高了10度或者是15度。又过了几天，纳特再次发推，他说他家的门前出现了一个奇怪的家伙。纳特躲在了屋子里，没敢靠近。然而屋外的声音却打破了这一平静。纳特说他不知道外面发生了什么，他不想出去，但不想出去就能解决问题吗？据纳特说，有一些未知的可怕东西潜伏在他家的窗外。他退回到了楼上，说道：“他不敢相信自己还活着。”但没过多久，纳特再次发推说道：“他好像进来了。”时间过得很慢，终于到了第二天，纳特发推说道：“我想我现在应该安全了。”警报音消失了。纳特为了验证自己的猜想，付出了行动。他把面粉撒在了地上，想看看家里是不是真的没有别人了。但是他家的摄像机好像拍到了什么奇怪的东西。从照片来看，他家的角落里隐藏着一个诡异的影子人，并且他撒在地上的面粉现在也变得凌乱不堪了。在看到了这一幕之后，纳特很害怕。就在此时，他听到了一阵敲击声，还是躲到床下比较安全吧。
在等待了一段时间之后，纳特迅速逃进了自己的车里，离开了这个地方。之后就没什么新鲜的故事了。好吧，恐怖的时间总是短暂的，我们的节目又在这里跟大家说再见了。这里是飞鸿禁地，如果你喜欢这个频道，请点击订阅，打开小铃铛，让我们在以后的日子里一起探索这个未知的世界。黎明将至，我们午夜再见。